2025年2月16日，韩国女星金赛纶在家中死亡，年仅25岁。2月17日，韩国国家调查总部举行的例行简报会上，当被问及对金赛纶之死的调查进展时，一名警员回答说：“我们认为她做出了极端的选择，将按自杀处理此案。考虑到家属呢，死因无法公开。”其实本来在韩国明星就属于高危行业，自杀时有发生。但是这件事的诡异之处在于金赛纶在出事前一年，也就是2024年3月，在个人社交媒体上公布了与韩国明星金秀贤的贴脸合照，引发了恋情传闻。金秀贤粉丝呢极为不满，直接冲掉了金赛纶的媒体账号。迫于压力，金赛纶删掉了照片。金秀贤的公司则是彻底否认了与金赛纶的恋情。2025年，金赛纶自杀后，在韩国引起了轩然大波。为什么这件事这么轰动呢？因为3月10日，韩国著名娱乐记者横竖研究所在直播中爆料金秀贤和金赛纶的恋情。横竖研究所曾和金赛纶遗属进行通话，爆料称金赛纶从15岁，也就是初中2年级，也可以说国中2年级开始和金秀贤交往。而那个时候呢，金秀贤其实已经27岁了。那也太小了，我就感觉好像比刘品言当初跟阮经天谈恋爱的时候还要小。对，就正常情况下吧，一个快30岁的成年男人，他真的会喜欢上这么小的小姑娘吗？真的不敢想啊！当时真的很爱都敏俊，这个太破灭了。对啊，据金赛纶的姨妈爆料，金秀贤在金赛纶生前追讨7亿韩元的债务，导致他心理崩溃，最终选择了轻生。金赛纶自杀是在2月16日这个日子正好是金秀贤的生日，而金秀贤呢也并未出席他的葬礼。金赛纶家属呢已于近日发声，要求对勾结在一起的 YouTuber 李正浩、演员金秀贤等人追究责任。同样是在这几天呢，金秀贤恋童登上了热搜，因为这也不是第一位与金秀贤合作过的女演员自杀了。那么我们今天就来尽可能的还原一下真相。我是古言，我是紫薇，感谢大家收看人微言轻。金赛纶2000年7月31日出生于韩国首尔，曾是韩国影视圈炙手可热的童星。他1岁时就曾录制 MBC 电视台的节目，9岁呢就正式出道，一出道便凭借《旅行者》获得了韩国主流电影奖项最佳新人女演员奖。10岁时呢，与袁彬领衔主演了动作片《孤胆特工》，凭借该片呢获得第47届百想艺术大赏电影类最佳新人女演员奖。2014年5月呢，与裴斗娜、宋清晨联合主演了剧情片《道西亚》，凭借在片中扮演经常遭受继父殴打的这个怯懦沉默的小女孩仙道西，金赛纶呢最终获得了韩国青龙电影节最佳女演员奖。当时呢，评论声音普遍认为这是中5路的新星。而在韩剧领域呢，你能听到我的心吗？需要浪漫、2012、魔女宝剑、无人知晓等等作品，也让他为中国观众熟知。2022年5月据韩国媒体报道，金赛纶涉嫌酒后驾车撞到建筑物后逃逸，首尔江南警察署以涉嫌违反道路交通法对其进行调查。而在酒驾事故发生1天后金赛纶所属公司发表道歉声明。6月1日，韩媒报道金赛纶采血检测结果达到了吊销驾照的程度，引发巨大争议后呢，2022年12月21日，韩媒公开了韩国 KBS 电视台限制演出的名单，其中包括了金赛纶。同月，金赛纶与经纪公司解约。2023年3月的时候呢，金赛纶酒驾案审理完毕，检方要求对其罚款2000万韩元，约合人民币11万元。此后呢，金赛纶一直未能在韩国娱乐圈复出。目前记者能够查询到金赛纶最后一部作品是奈飞的《猎犬》，这还是在酒驾事故发生前拍摄的作品。金赛纶呢原定于2024年5月通过话剧《萝卜泡菜》回归，但是发布了与金秀贤照片后呢，引发了超强舆论。这部话剧最终也由于健康原因未能出演。金赛纶作为童星获得了演艺上的巨大成功，因为他的表演风格和过往观众想象中的童星截然不同。正常来说呢，童星应该是比较可爱阳光的。然而看过金赛纶在青少年时间演过的电影，会发现他完全演绎的是另外一种路数。旅行者中呢，9岁的他饰演被父亲遗弃的孤儿李珍熙，但他凝视镜头时瞳孔里不是天真，而是孩童身上罕见的绝望和愤怒。大叔中10岁的金赛纶饰演过被双亲遗弃、过早见识暴力和血腥的邻家女孩郑小米。他的生活最可靠的亲人是住在隔壁的大叔袁彬。这部电影被影迷视作韩国版的《这个杀手不太冷》，因为它并非袁彬的独角戏，而金赛纶在片中饰演了袁彬人性复苏的催化剂。两个破碎的灵魂最后互相依靠。在《道西亚》中，金赛纶饰演被继父虐待的仙道西。至于与裴斗娜的暧昧戏份，年仅14岁的他演出了同性暗恋的灼热与恐惧。导演李沧东说他的眼泪不是演的，是灵魂在流血。
金赛纶之所以演绎带有突破性的儿童角色，和他自己的成长经历密切相关。金赛纶的母亲年轻时和男友未婚生子，先后生下了3姐妹金赛纶、金雅纶和金逸纶。生父没有尽过抚养女儿的义务。当时年轻贫穷，独自抚养这3个小孩的母亲有一天萌生了带着孩子跳楼自杀的想法。在后来的自述中他当时是看到大女儿金赛纶紧紧抓住栏杆，不愿意放手这才回过神来。虽然之后再也没有发生过类似事情，但母亲的举动还是给年幼的金赛纶留下了巨大的心理阴影。成名后他也曾经说过自己很没有安全感，睡梦中也时常担心被妈妈推下过去。这个我也听说过，真的太恐怖了。我觉得他的童年真的可以用悲惨来形容了。对，此外年少成名对金赛纶来说其实也不是什么好事，因为名气比较大，他在学校里遭遇了严重的排挤。有人会在他回家的路上写脏话辱骂他，有人会藏起他的书包，有人甚至藏起他的鞋子，让金赛纶只能光着脚走回家。那究竟是韩国就总爱拍霸凌的这个剧情，所以让我们认为韩国就霸凌事件好像很普遍，还是因为这个事情在韩国太过于普遍，所以韩国才总是去拍这种剧情？到底是谁是因谁是果？我这个一直很疑惑吧。就是仅仅因为你名气大就被谩骂呀，或者是就是被欺辱，这个是不是可以报警啊？这个大家都是未成年，报警还真不一定好说。关键是韩国肯定是现实中比较多，所以它才容易拍成韩剧或者电影，而不是反过来我觉得是这个样。韩剧里就会出现的这种霸凌桥段，是金赛纶他真正亲身经历过的和大多数身世坎坷的女明星一样，金赛纶成名后的收入很多用于补贴家用和帮家里还债。或许是大女儿的走红让母亲看到了希望，2个妹妹也分别于2011年、2012年作为童星拍到出戏，但是天分很明显是比不上姐姐的。其实这个报道之前我也刷到过这个金赛纶自杀的这个事情，跟他原生家庭是有关系。比如说从小就被要求出演一些19禁的剧情。其实这些剧情对于一个小女孩来说，其实真的很匪夷所思。大部分的正常情况下，父母是不会让她去拍的，那影响很大。包括你前面说她小时候，她妈妈因为抑郁症带着3个女儿自杀这个经历，我觉得对她也是很有，反正创伤也很大吧。还有就是因为酒驾，整个演艺事业受阻受创。负债以后呢，这个压力可想而知，所以选择轻生。但是只有这2天看到报道才发现还跟金秀贤有关系。这个我本能的想，可能是不是家人为了转移这个矛头爆料的。但是后来又出了一些照片信息这些东西，包括他无缘无故换这个经纪公司，对吧？也就觉得这个事情有几分可信的程度了。这就是如果是真的话，我觉得金赛纶也太惨了。金秀贤1988年2月16日出生于韩国首尔，毕业于韩国中央大学戏剧电影系，韩国男演员，因出演过《伟大的隐藏者》、《来自星星的你》等爆火亚洲。金赛纶的姨妈在节目中声称金赛纶在15岁的时候与金秀贤交往，从2015年11月19日直到2021年7月7日结束，时间长达6年。15岁这个年纪在韩国是低于性同意年龄的。金赛纶在2024年在 ins 上限时动态上传了他和金秀贤的亲密合照，拍摄于2016年，当时金赛纶才16岁。2020年金秀贤成立个人经纪公司时，金赛纶并没有和原公司续约，加入了金秀贤的公司。姨妈称作为恋人，金赛纶无偿帮助新人，负责了演技、视觉指导等等工作。2022年5月18日，金赛纶因酒驾撞毁变电箱，导致周边停电，引发了巨大争议。此时2个人其实已经分手了，金赛纶就挨家挨户的向商户道歉，并承诺赔偿经济损失。当时2人已经分手，但是公司还是承担了7亿韩元的一个赔偿。金赛纶对此感激的表示欧巴、金秀贤都帮我处理了。他的姨妈也称赞金秀贤是个很好的人，并表示感谢。金赛纶仍然表示自己会努力工作，一定会偿还这笔钱的。金赛纶家属就表示，2024年金赛纶突然收到公司要求偿还7亿韩元的通知，他尝试联系金秀贤，但对方没有接电话。但金秀贤主演的热播剧眼泪女王播出期间金赛纶在社交媒体上上传了一张与金秀贤脸颊相贴的照片，但很快删除。金赛纶认为这样做对方才会联系自己。当时金秀贤公司迅速澄清称照片为旧照，2个人并无恋情。金赛纶则表示此举仅是为炫耀过去辉煌，但此次事件加剧了他的遭遇网络暴力。2025年2月16日金赛纶在金秀贤生日当天去世，警方排除他杀，倾向于自杀结论。
金赛纶姨妈表示啊，曝光内容均来自于金赛纶的遗嘱，两人交往的证据将陆续公开。3月11日，韩国媒体公开疑似金赛纶2024年3月19日发给金秀贤的短信，称自己收到了被起诉还钱的内容证明书。短信中称啊，金赛纶在努力准备复出，逐步偿还公司为其支付的赔偿金。现在呢，要我拿出7亿，我真的是做不到。真的非要走到诉讼这一步呢？欧巴，请给我一条生路，拜托了，请给我一点时间。此前呢，金赛纶家属在横竖研究所直播中称啊，金赛纶联系金秀贤后，对方将他的电话告诉了记者。金赛纶接到记者来电询问啊，是不是本人，一度呢情绪就有点崩溃。在出事后啊，金赛纶的姨妈表示将于3月11日去举报金秀贤，因为在韩国与低于16周岁女性发生关系被视为侵犯行为。粉丝与网友呢也分为两派，金秀贤所属的经纪公司回应啊，称与金赛纶恋爱等等爆料为虚假事实，并表示啊将采取法律措施应对一些不实传闻。然而这一声明其实并未平息争议啊，反而引大了更大的舆论风波。韩国网友呢对此反应强烈，纷纷表示将抵制金秀贤代言的广告产品，以示对这个事的不满。而金秀贤的粉丝们则纷纷表示啊信任自己家的偶像，认为金赛纶在抹黑金秀贤。粉丝们认为仅仅是一张贴面照片难以证明两个人谈过恋爱。为了应对这一现象呢，11日韩国自媒体横竖研究所在媒体上发表文章称，因为厚颜无耻的金秀贤今日也不得不再次曝光金秀贤。接着呢还预告了第二次曝光，金秀贤说虚假事实，所以今天呢会简单的公开2张强有力的照片。横竖研究所还要求啊，希望在今后爆发更强烈的事情之前，立即向已故金赛纶遗属公开道歉。紧接着横竖研究所公布了第2张照片，照片里面金秀贤正在亲吻金赛纶，与之前的贴面照片相比，这张照片几乎可以说印证了两个人正在谈恋爱的事实。而这2张照片的拍摄时间都是在金赛纶16岁之时。这第2张照片看起来已经实锤了恋爱事实，金秀贤方呢也没有做出任何回应。那么你觉得这个事金秀贤有责任吗？如果这些照片包括那个短信啊通话内容是事实的话，那么金秀贤应该是有责任的。这个事情前几天咱们聊过的那个郑继峰啊，包括那个白色高中老师的那个事情，我觉得事情的这个性质是一样的。金秀贤作为一个快30岁的成年人，跟一个15岁的小姑娘谈恋爱，真的是有点夸张了。而且就是后面这个债务的问题由谁来负责，咱们倒是还不了解哈。这个咱们也不去做评判了。只是因为我觉得小姑娘当时可能酒驾的时候就已经，我觉得应该已经有了抑郁症了。又把老师兼男友吧，就是看成自己唯一的一个救赎。最后前男友的这个冷漠，包括巨大的一个债务，可能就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只是金秀贤的这个反应还是让我觉得就对他的那个滤镜啊，真的碎了一地。就女朋友自杀，包括前男友自杀这个案例咱们也听说过，比如说之前翁美玲自杀，对吧？汤镇业当时也是遭到了巨大的一个网暴，对吧？即使顶着粉丝打死他的这种愤怒啊，他也是出席了这个葬礼的，并且坚持在这个棺椁前呀就折断那个梳子，要一半随葬那个翁美玲火化，另外一半自行保留，就是象征着那个结发夫妻的一个诀别。还有就是何超琼，即使就当时已经因为人父，按理说是不能扶灵的，但是他当时也是顶着巨大的压力，坚持给陈百强去扶灵。就由此可见，金秀贤在当天不仅没有发表任何的这个相关的一个文字，并且还晒了自己的这个生日的那个礼物，在表示庆祝，甚至是我觉得这个态度真的是有点让人心寒。即使你不愿意承认你俩有过男女关系，可能对你的形象有伤害，但是你俩也是老板和前员工吧，就是至少是认识的人吧，圈内好友算吧。两个人有贴面照，有亲吻照，至少表示关系，就算不能证明是男女关系，也表示你们关系曾经是还比较亲密的，对不对？我说你用得着闪得这么快吗？毕竟就是我觉得有一点掩耳盗铃。我不看关系啊，我只看法律问题。他俩谈恋爱那是他俩的自由，但是他俩谈恋爱如果是低于这个他法定的那个性同意这个年龄的，当然谈恋爱也不一定发生关系啊，就可能就是来来回回的说2句话呀，谈谈小情小爱啊之类的。如果说证明了这个聊天记录有证明啊，他在低于16周岁的时候发生过关系，那这个金秀贤就麻烦了。这个官司我估计一直会打下去啊，一直到金秀贤可能要进去做几年，是这样一个关系。所以你刚才说的这些
就是女方的角度可能就是在乎这个恋爱之间的这个关系是什么样的，我是不是你的正牌女友，或者说你有没有太在乎我，有没有为我道德层面，对那是道德层面的事。其实那个事儿呢，就是人家自己决定的事儿，这个东西我们没办法说啊，对吧？我们只能说是看见了之后，就是不高兴了就骂两句，或者说赞扬两句，也就是这个样。但这个法律问题呢，这个是一定非常重视的。韩国呢，其实很奇怪啊，它是16岁，既是一个统一的年龄，也是一个可以结婚的年龄。16岁以上，周岁以上就可以结婚了。中国呢就差很远啊，一个是14岁，14周岁啊，另外一个是20周岁，我记得应该是。所以这两个年龄呢就差距很远。我是感觉中国这个设置是比较合理的。对，因为这个你很小可以谈恋爱，跟年纪很大可以结婚，这个其实不冲突。如果是韩国那样，这16周岁就卡死了这一天，既可以结婚，又可以性同意的话，那这个东西有点太夸张了啊！对于这个16周岁的女孩来讲，可能它是一个虚假的事实，可能是一个虚假的法律。就说可能很多人他都形同虚设啊，对，形同虚设，可能都不会遵守这个东西。我觉得是这个样。这可能跟韩国它那个就生育率过低有关系，对，它就让你把这个结婚年龄尽量降低，让一个女孩还没有更多的意识之前就同意结婚，就提高这个生育率嘛。那当然。但是我觉得在这个层面吧，就是无论是从这个法律层面还是道德层面，因为之前有前车之鉴，就是因为情侣之间的事情。或者是不管是不是情侣吧，因为跟你有关系的一些事情，造成这个女方自杀。当时我记得汤正业也是正当红时，因为这件事情，整个事业就基本上就完蛋了。对，其实后来有复出，但是已经没有什么水花了。对。那么我很想知道，金秀贤会不会也因此十有八九是会的。其实就是很多国家没有像中国一样有广电这么一个部门去认真的去封杀你。或者发一个公告去封杀你，很多国家都没有，大部分国家都没有。但是依然，你如果出现了重大的一个负面新闻的话，也很难复出，因为这个观众粉丝们他不认可你，像电视台啊、什么电影的摄制组啊、电视台的摄制组啊，他都不会再邀请你。就像刚才说的那个金赛纶，他是为什么会混到这一步的？就是因为那个酒驾嘛，对，酒驾，然后也没判他入狱，只是判他一个赔偿了7亿韩元，对吧？那个时候就是所有的韩国电视台基本上就是自动的去封杀他，就不会再让他去参与任何的综艺的录制啊、电视剧的录制啊，基本上都没有了。那韩国没有这个就是网红这一说吗？有网红啊。那他为什么就是不能另辟蹊径吗？因为我觉得在中国，因为有很多明星也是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被封杀了，其实也挺惨的，是吧？但是后面都可以通过别的途径去维持生活的，至少。直播是不可以的，直播不可以，但是我的意思就是说，总有办法就是去维持生活。对，但是他选择这个，我觉得跟金秀贤的这个态度有极大的一个关系。因为金秀贤是他的老板呀，他的经纪公司不允许他去做直播之类的。那如果金秀贤知道有这么一天，对他今天的事业造成如此大的一个重创，那么这个7亿韩元，我觉得对他来说应该其实不是个钱，对他来说应该是很少的钱，就是他应该就愿意承担这个了。如果有这么严重一个后果，就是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判断到，就是这个女孩已经走到绝路了，抑郁了，已经极度的抑郁，而且就是真的活不下去了的那种，已经向他求助了，并且向他祈求啊，你给我点时间，也没说我不还，对吧？也不说你就算了吧，人家没有，人家就是求求你给我点时间，给我个机会，人家断然的拒绝他，造成了这个严重的后果。我觉得跟他，我不知道是他个人的原因还是公司的这个最后的决策哈，我觉得过于冷漠了。